面大雪纷飞，冰天雪地，躲在暖和舒适的房车秘密基地，不上班不租房的生活太过惬意。这天，钢板开着拉货的小面包来到一片雪地，将车停稳在一片木块上，防止打滑。就在他准备搭建营地的时候，已经飘起了鹅毛大雪。他将防雪的塑料布固定在车顶，接着通过连接组装出支撑杆，按插在地面，将防雪顶棚撑起。为了安全，钢板还利用地钉加固，用小锤锤敲打深埋入积雪之中。没多久的时间，整片森林已经被大雪覆盖。男人便来到顶棚的保护下，考虑到满是积雪，天气寒冷，他首先就开始组装这台燃火壁炉。长长的排烟管道通过顶棚开孔，方便将黑烟排出。随着风向的变化，透明防风防雪的隔热棉也可以随之变换位置。有了这堵雪墙，才让风雪难以进入。接着组装出露营桌椅，完成初步的营地建设后，就能将储存的原木进行劈砍，将大块的原木劈成更加适合燃烧的小木块。堆放在壁炉之下，当做这2天的燃料。随后取出大火柴点燃，把细小的木屑引燃后，温暖的炉火便开始燃烧。随着顶部的炊烟升起，炭火也是烧得通红，只需不断添加柴火，就能让大雪中冷得发抖的男人拥有暖和舒适的小空间。借助搭建时多余的材料积雪，在营地前堆了一个雪人，防止野兽的接近。紧接着回到遮雨棚下，利用炉火将湿透的外套烘干，期间就换上保暖的冲锋衣。忙活了大半天的钢板，这时候也终于能够坐在舒服的露营椅上，一边烤着炉火，一边磨些咖啡豆子。此时窗外已经彻底白茫茫一片，所见之处都是白雪。好在钢板的小车暖和又温馨，成了他逃避寒冬的秘密基地。等到水开后，就泡一壶咖啡，坐在搭建好的露营椅上，悠闲地品尝咖啡。眼看天色黑了下来，钢板就点燃煤油灯，不但照亮了顶棚下的空间，也让室内更加温暖。这些自制的蜡烛摆放在雪墙壁上，整个营地别有一番风味，就像在自己家中一样自在。没多久的时间，就进入了黑夜。幸好钢板已经完成了营地的建设，也为夜晚的到来做好了充分准备。柴火炉将遮雨棚的顶部积雪融化，产生了不少积水。为了安全，钢板就将小车表面的积雪铲除清理，将小车的尾板打开，相互连接的空间简直是完美的露营营地。钢板就回到了车内，开始切菜制作今晚的大餐，搭配上豆腐和肉，放置在烧得火旺的壁炉上方，等待美味的加热。没多久，钢板就能够开动吃饭。肥牛搭配上面条，一边看着窗外纷飞的大雪，难以想象躲在这样的营地中该有多解压舒适。吃饱喝足后，钢板拿着手电在附近巡逻，以免野兽和危险的接近。而在深夜，大雪也变得更加猛烈。为了应对低温，他只好加入了更多原木燃烧，来维持营地的暖和环境。微弱的灯光照亮雪地，让独自在外的钢板感到安心。再把帐篷布重新加固，将车尾板关闭，并清理了积雪后，钢板就回到了自己的房车中，关上大门，躲进只属于自己的秘密空间。吃了宵夜后，他就将自己包裹进羽绒睡袋中，熄灭灯光，早早睡去。第二天一早，窗外的暴雪依旧，钢板也被寒冷的风暴冻醒。出门一看，小车更是雪上加霜，满满的积雪覆盖在表面，几乎要将房车掩埋，而地面的积雪也快要到膝盖。于是他回到暖和的车内，刚好阳光洒进窗边，温暖惬意。钢板利用巧克力奶油加在面包中间，搭配上橙汁，清晨的早餐也是相当丰盛美味。安静地坐在窗边看看风景，都非常解压又享受。吃饱喝足后，钢板就开始了露营地的收拾。他将装备打包放进车后备箱中，为了安全，壁炉的炭火余烬更要特殊处理，并将顶部的帐篷布拆卸下，再利用除雪器把面包车顶部四周的积雪冰块铲除。随后他便来到驾驶室，开着自己的小面包车离开了这片露营雪地，继续他的旅途。